念做甩手工，你不知道甩手工好，对，是给你甩手工。是公园很多阿伯在做的这种事情，在家里自己做啊。那你做多久？四个月。怎么样吗？7月4号到现在8月，我上海一个月。就总比都没有运动好啊，只有手吗？对啊，甩手就是手啊。那你脚嘞？脚不用啊，就是手啊。那你有出去外面走路吗？我不走了，就走这个，他这个都这个一次就3000多，3000都不。你没听过那个？人的心脏是第二心脏是脚。对啊，我真要讲，我真要讲。你脚不动，还说甩手没用，知道吗？真的，第二心脏。我讲不说，脚要蹲一下。嗯，一二三四蹲，对啊，我都有蹲啊，1234蹲，1234蹲，1234蹲一下。啊，有动比没动好。